谢喺1月14日松直播，大家对我嘅支持。首先我要多谢 PayPal 嘅支持，英国曼城嘅辉哥，新加坡黎小姐，美国马里兰州嘅洪先生，马来西亚阿姨，网友 Alan， 同埋一位咧唔想公开姓名嘅海外朋友，加拿大温哥华嘅袁先生，加拿大温哥华嘅邓先生，多谢。任何过数支持玲姐 KK,Hello Kitty,YT 王先生简生美妍姐姐玉玲姐姐阿 Wing 姐姐黄陆天先生 ,Mimi, 仲有一位在香港不想公开姓名的女士柴湾文先生阿 May, 何姐潘先生殷先生上水鸟先生瑞玲姐姐网友阿 John, 大侠哥哥红妈姐姐黄小姐阿 Man,KW 陈先生沙田谢先生网友李小龙苏先生 Sim Dili, 阿宝麦兜 YA, 钟先生游历村的陈女士谭友四先生王伯多谢透过微信支付支持我的澳门吴先生阿强澳门梁先生多谢透过支付宝支持的小飞侠，多谢呢一段时间咧冇加演，甚少有商演。多谢呢一班好朋友对我嘅支持，希望你哋嘅支持啊，唔系你哋嘅支持咧，可以俾我改善个直播，继续有勇气坚持落去。希望在明天，仲有一个嗰首歌词叫做《阳光总在风雨后》。请相信有彩虹，是不是？是我都会继续找一些好听的原唱心歌给大家听。是的，多谢你们的支持，多谢。我们星期六夜晚黑9点会有直播，希望你们过来支持一下我啦。多谢。先说一次国语先。在这里感谢1月14日送直播，感谢 PayPal 的支持，英国曼城的辉哥，新加坡李小姐，美国马里兰州熊先生，马来西亚阿姨，网友 Alan， 一位不想公开姓名的海外朋友，加拿大温哥华的袁先生，加拿大温哥华的邓先生，谢谢银行过数支持，
林姐、KK、Hello Kitty、YT 王先生、简先生、美贤姐姐、玉玲姐姐、安明姐姐、黄乐天先生、咪咪，还有一位香港不想公开姓名的女士，柴文文先生、阿妹、何姐、潘先生、陈先生、山水料先生、瑞玲姐姐、网友阿庄、大侠、黄小姐、熊猫姐姐、阿 man、KW 陈先生、沙田蟹先生，还有网友李小龙、苏先生、Cindy Lee、阿宝、麦兜、YA、钟先生、游历村陈女士、谭友石先生、黄渤。另外，透过微信支付支持我的澳门吴先生、阿强、澳门梁先生，还要感谢支付宝的支持。这段时间呢，没有接演，也没有上演，现在又限剧令了，哈哈。不过我会把直播做好的，只要我有梦想，我一定有机会会实现。当然也要感谢你们对我的支持，没有了你们的支持，我什么都做不成，我也没有动力。对呀，没有办法再去北京寻找机会，也不能，我也就会尽力用你们的支持给我的信心来找更多好听的新歌给大家。感谢你们的支持，明晚9点钟我们会有一个 YouTube 直播呀，希望你们可以来到我的直播间听听我唱歌，跟我聊聊天。明晚9点钟 YouTube 直播见，谢谢。